众所周知，美国是拥有世界上最庞大、最先进核武库的国家。美方不仅违背国际共识，拒不履行核裁军特殊优先的责任，而且肆意的毁约退群，斥资数万亿美元升级核武库，降低核武器的使用门槛，扩大核打击的范围，严重的损害全球的战略安全与稳定。那么谁在搞核疯狂？世界自有公论。抹黑中国，搞这种贼喊捉贼的把戏，美方他只能自欺欺人、自娱自乐，他骗不了世人。中方一贯坚持防御性的国防政策，始终把核力量维持在国家安全需要的最低水平，恪守在任何时候和任何情况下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政策，也无条件的承诺不对无核武器国家和无核武器区使用或者威胁使用核武器。在5个核国家当中，中国是唯一奉行不首先使用核武器政策的国家，这个政策不会改变。我们希望美方也能尽快做出和中方相同的承诺。他可不可以公开明确的承诺？我们同时也敦促美方积极回应俄方的呼吁，尽快同意延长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并在此基础上进一步大幅的削减核武器。